打嗝。喝完茶后，托德开始打嗝，嗝嗝。试一试，捏住鼻子数到10。妈妈说：“这办法没用。”嗝嗝，托德还是打嗝。试一试，把胳膊往上举。爸爸说：“这办法也没用。”嗝嗝，托德还是打嗝。试一试倒立。蒂莉说：“这办法不会用的。”托德说：“喝一点水吧。”妈妈说：“嗝嗝。”托德还是打嗝。加一点糖一定会有用的。爸爸说：“加糖。”妈妈说：“不会有用的。”嗝嗝，托德还是在打嗝。我有办法了，蒂莉说。她从柜子里拿出一张床单。啊！蒂莉大声地叫起来。这个吓不到我，托德说。咯咯。可是蒂莉吓到了小狗，它大声叫起来：“嘘！”托德说。他用手指堵住耳朵。啊！打嗝被止住了，不打嗝了。托德高兴地说：“真是好狗狗。”这本书叫《打嗝》。